三巴巴爆鼻，施扫高射爆车仔。三巴巴亚首次回归圣詹士公园球场，回忆就唔算好好啦。上半场比赛中搞到爆鼻啊，车路士仲要喺41分钟先失波，之后丹巴巴亚顶唔住要换出添啊。林巴特55分钟为车仔扳平1-1，6分钟之后桑马达入波，车仔反超前2-1。不过开心咗一阵，68分钟穆沙斯扫高为纽卡素追和2-2，新加盟嘅佢仲喺完场前奠定3-2嘅胜局，车路士就继续失分，睇嚟领队宾尼迪斯都时日无多啦。